各位老友，好久不见！今天我们来看看世界上超级客机的起飞和着落瞬间。喜欢我视频的，记得长按点赞3秒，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。第一款超大客机就是我们熟知的空客380。空客 A380 是欧洲空中客车公司制造的全球最大的宽体客机。2019年2月，空客宣布在2021年停止 A380 的生产。空客在关闭生产线之前，在制造17架 A380 客机，其中的3架交付给日本航空公司。我们今天看到的这架橙色的空客 A380 就是交付日本的一款。2016年，日本的全日空航空公司宣布将向空中客车集团订购3架空客 A380 客机，并将安排其直飞东京至夏威夷火奴鲁鲁休闲旅游航线。这3架空客 A380 整机采用了以夏威夷绿海龟为主题的独特涂装实际方案，远远看上去，机身就像一只憨态可掬的大海龟。这3架 A380 客机将分别采用蓝、绿、橙3种颜色的海龟涂装，分别代表夏威夷的蓝天、海洋和落日。我们今天看到的这款橙色的海龟 A380 就是代表着夏威夷的落日。第二款是波音747-200系列，又别称为 747B 型，它使用新型发动机，提高了最大起飞重量，增大了载油量，增加了航程。1970年10月11日首次试飞，1971年投入使用，最高载客量达238人。波音747-200系列共生产393架，1991年已经停产。这架飞机拍摄于荷兰马斯特里赫特降落的瞬间，近距离观看飞机降落，是不是很有震撼感？第3款是波音777在降落时受到鸟群袭击的瞬间，大家仔细看，一群飞鸟闯入了飞机的航线。我们都知道，飞机最怕遇到鸟群，因为飞机在飞行当中，它的发动机需要吸入大量的空气和风，如果天空中有小鸟，因为风力太大，就会把小鸟一同吸入发动机内，导致发动机出现故障，从而容易引起空难。这次的降落不幸遇到了鸟群，然而万幸的是在飞机降落过程中，还好飞机平稳地降落在跑道上，有惊无险，为机组人员点赞。第4款是罕见的前苏联时期的黑科技伊尔-62远程喷气式客机起飞时刻。伊尔-62客机于1962年开始设计并制造。1963年1月3日，第一架原型机首飞。其外形最显著的特点是采用 T 型尾翼，后机身左右两侧各并排安排2台发动机。这块飞机于1993年停产，期间共生产276架，主要供前苏联民航局使用，先后出口到捷克和斯洛伐克、德国、波兰、中国、朝鲜、古巴、罗马尼亚等国共75架。中国民航在1971年曾引进少量伊尔-62基本型，后来已全部退役。第5款是安-22运输机，也被人们称为安胖，因为它是前苏联安东诺夫设计局研制的远程重型军用运输机，主要用于运载重型军事装备，是人类历史上制造过的最大的涡桨飞机。于1962年开始研制，1965年2月首次试飞，1966年投入批生产，1967年开始交付使用，1974年停产。安-22货舱容积640立方米，可运载地空导弹、火箭发射车、导弹运输车、坦克、汽车等。驾驶舱内成员5到6人，驾驶舱后面有一个与主货舱隔开的可容纳28到29名乘客的机舱。安-22投入服役之初，是苏联唯一可运载 T-62坦克的运输机，可载重80吨，飞行5000公里，还可运载飞毛腿导弹、火箭发射车、导弹运输车、桥梁、汽车等重型军事装备。安-22曾多次创造世界飞行纪录。1967年10月26日，创造了14项有效载重高度飞行纪录。由于安-22的经济性和安全性不好，订货不多，只生产85架就停产了。以上就是我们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几款飞机起飞降落瞬间，我们下期见。